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汉姆。好的，来玩我们的 KOF All Star。今天是9月20号，星期四。好，这一期要来打工会讨伐战，机师的部分啊。好，我们知道这次的格洛加，铁拳的部分来看一下哦。铁拳的话，有负面就是这只花郎嘛，经典花郎。还有那个阿丽莎，这个刚刚好，他有那个冻伤跟那个电击啊，哦，冻伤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电击吧，哦，电击，看一下哦，这边是冻伤嘛，然后你切换技能之后，这个技能一变成电击。所以你可以用它啦，就是如果你没有要追求什么伤害的话，可以用它。所以我们直接看一下图鉴好了。我刚刚玩了一下哈，我顶多就打到快1000多 N 啦，一万多 N，接近2万 N 吧。主要是你如果要提高伤害的话，你那个轮替一定要。抓得好，然后那个 EX 技能一定要搭配一下，就是找那一种，可以让你那个增加，比如说让敌人受伤量增加，或者你自己本身的 buff，就是 buff 自己或者是 debuff 敌人嘛。所以有时候你就是要搭配一下，比如说这个集中它就对我们没有帮助嘛，那这个可以啊，这个可以。PBE 专用，然后使所有敌人受到伤害量增加三张，这个可以，哦，这个可以，但是他那个这个什么银冲的号，他应该是用集中吧？我觉得这一只应该要换招，换这个粉碎，换粉碎的话比较有帮助啦。说实在，就是可以让敌人受到伤害量增加30%，就是把敌人。弄弄嘛，然后他还要那个用这个粉碎，就有用，真的有差。那因为他用集中了啦，我就不改了。他应该是用集中啊，所以我就不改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风间忍的吧。风间忍的话，通常都用超集中啦，这个没有问题。超集中15秒嘛，你可以连用2次，就是第一次超集中玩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奥义。长奥义玩技能312，然后再短奥义技能312，这个超级钟已经好了，你可以连放2次，然后你要再放超级钟弄完之后，你那个奥义大概就冷却大概会，大概少个，感觉少个三四秒吧，感觉少个三四秒，那我不知道可不可以换那个技能锦西丽卡，可不可以连用，搞不好可以连用，我们待会来试试看。反正就是好玩的嘛。好，这个待会我会试一下，因为我想要连用的时候，觉得差一点点吧，好像差一点就可以连用，所以应该是可以用，感觉上应该是可以用。看看可不可以无限超集中吧，无限超集中有点屌，有点屌，不知道试试看。好，那这只花郎的一样是那个集中啊，我觉得一样，它也有粉碎，我觉得这只应该也是要用粉碎会好一点。就是你如果用铁拳组合的话，你就花郎当队长嘛，这只花郎当队长，然后你的那个集中用粉碎，然后那个另外一只经典花郎也用粉碎，然后主力输出封建能用超集中，相信我这样伤害应该会很可怕。这个你两个人都用的话，敌人就是受到伤害量就增加很多嘛，这边35%嘛，然后这只应该低一点吧，应该是 SS 应该会低一点吧。30%嘛，低一点，这样就受到伤害量就增加65%，真超痛！相信我超痛，所以我建议大家那个花郎全部都用粉碎，它的集中并不好用。我认为啊，我认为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强袭，还有这个传授，我觉得传授不错吧？哦，因为它的伤害一般般啦，我觉得也有啦，也有，但是。与其用强袭，不如用传授。这跟那个谁，这次的那个暗黑草剃一样，
以前因为我自己本身我的格斗家很少很难五星啊，那因为林冲的话都有五星，所以他就可以从这边去考量怎么样让队伍的伤害更高，这个传授可以用。阿丽莎蛮看一下，阿丽莎的话全神也可以用，全神还有蒙打也可以用。蒙打的话我上一期是用那个谁，上一期我是打上上一期吧，我打巨神的时候我是用那个蔡宝奇的，蔡宝奇的蒙打可能是 45% 吧，因为这是 SS 格洛加会低一点吧，蒙打也不错。我们来看一下蔡宝奇，蔡宝奇好，蒙打是 50%， 不是 45%， 是 50%， 更痛。所以那个我觉得蔡宝奇蒙打也蛮痛的，因为封建人那个封神拳啊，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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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应该有帮助嘛，有帮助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，如果你是像林冲这样的号，有没有？你大部分都五星的，你就要去考虑这 ES 技能要怎么搭配。我以前完全不考虑，因为我根本没有五星嘛。好，那这一支应该是最烂的吧？我来看一下，这支没有极限物理啊，应该最烂的吧？果然，你看这个减三秒而已，这个也不错哎，这个冷却减下去，我觉得搞不好可以连用。好，强袭，就是我们这个铁拳这六支有没有？我觉得你的主力就是风间人呐、啊，然后其他就是为风间人服务嘛。这两支，一个是这个是中毒出血嘛，打那个路卡尔的 Inferno。然后这一支是电击冻伤，电击冻伤打那个这周的那个机师也是引风了。然后他们的一些 ES 技能就是来服务这个风间的，然后这支也是服务风间的。简单说就是花郎队长、风间的，然后搭配这两支，分别打这周跟上周的路卡尔跟机师，然后你 ES 技能都弄好，这样伤害就很不错。我觉得这样伤害就很好。然后你在那个打他们的时候，那个轮替一定要弄好，你自己去玩一遍，然后自己去抓感觉，看要怎么换。那我这次我刚刚在玩的是那个雪鲁咪跟蔡宝奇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些都没有服务他的那个E的技能嘛，因为这是林冲的号码，我也不好意思去动人家的技能嘛。你看他用的是这个机种啊，你们看。然后这个是用那个强袭啊，然后他还是集中啊，然后这也是强袭啊，全神哦，这是全神可以的，勉勉强强，可是这周用不到他，所以我就直接改用那个蔡宝奇，因为他蔡宝奇有用猛打，有猛打，然后我就配个那个雪鲁咪吧，因为雪鲁咪平衡型格斗加攻击力加60%吧，勉勉强强可以当一下队长，给封建人当一下队长，不用也没差啦。那但是他有那个，他有电击跟冻伤啊，还是可以破甲一下，就稍微用一下。他这边有电击嘛，然后那个核心有那个冻伤吧，哦对，这边有冻伤，只是他的冻伤不是那么容易可以持续的，因为他只有一秒吧。然后你们看他的那个雪鲁咪，他应该有那个辅助的吧？我来看一下有没有啊？15年的吧。直流，哦，直流，电击伤害量，好，直流。有些角色的那个有一些不错的一些 E 的技能都可以用，你就要看那个 E 的转化那些格斗家，一个一个看吧。就是图鉴里面看，比如说这个雷欧娜也可以看一下。雷欧娜，你看这边有落花，30%，哦，30%，这个也可以用，会很痛哦，这个会很痛。大蛇咆哮蜕变，这个还好。然后这两只嘛，对不对？没了吧？啊，路卡看一下。这个就应该都不好用了啦，不屈咆哮。然后 SS 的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昨天有测伤害嘛，但是我没有仔细看。这个草剃的那个看穿 OK 加暴击率，这个发动 Max
看穿 Bottom Mix， 看一下看一下，我也不知道 Bottom Mix 弱化，弱化可以用。我觉得这些角色都是拿来辅助的吧，看你要不要辅助啊。一开始我们都会选说让角色强一点的技能吧，就是你用久你会发现，你看这个也不错啊，加攻击25%，高羊哦，高羊，高羊，千鹤高羊，然后牙刀有啦，牙刀有那个看穿，加暴击，然后弱化，弱化也不错。现在我觉得弱化不错，然后这也是看穿传说，这个 OK 啊，都可以用，但是要五星。那个林冲这只我刚看了一下，四星的，大概是这样吧。哈，就是，快到期是哦，他还没用是不是？这没机会，不用用了啦，不用用了。他的那个暗黑草地四星的，可能再过几天吧。那就五星了，我们就可以来玩五星的，伤害应该会不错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玩一下吧。我先试一下那个我们刚刚说的那个点 CD 那个怎么样？如果我换两张那个，可以一直猛用那个锦旗，但是伤害会有差吧？因为你属性卡换掉之后就有差了，我觉得。首先，封建人可以打他的原因是因为封建人免疫暗黑嘛。所以打起来就轻轻松松吧，可以跟他硬扛，而且还可以带个这个可以回血的。我刚说的是这样啦，就是如果我们换两张那个必杀减多一点的怎么样？看看有没有改善。我来试试看哦、喔，好，我来试试看。不然其实换两张锦西一卡，锦西一卡应该 OK 吧。是不是在下面啊？有点难找。他可能都卖掉了吧？是不是这个啦？这个啦。我先把它存档一下，不然等一下还要找回来，有点麻烦。好，把它装备一下。这个是必超必杀，不是那个吸技能冷却。我不知道有没有帮助啊？超必杀，减 2.1 秒，我们试试看。先测一下，看怎么样。好的，来吧。好，我们就会无限使用那个 EX 技能。对，无限使用 EX 技能。不知道，试试看。好，等一下再破他姐啊！我飞，这只很帅啊！反正我们那个技能就是暗网就没了。哦，比较慢真的比较慢我觉得比较慢，有一种。没有那个捡 CD 卡那么好用那种，因为它就变成没有捡了，好像可以连用差一点，我刚刚那个技能没有那个狂用，再抓一下，我刚刚少放三个技能。它会震我们吗？你看我那个好了，技能好了，然后我技能好了，这个封神拳，我觉得那个你虽然可以使用，但是那个有缺点，就是属性卡那个伤害整个掉下来，又没什么伤害，然后冷却不太够。这个大概5-6秒吧，我觉得。他被我们打晕了。
哇，强啊，强啊，对不对？强啊，气不太够，我觉得气不太够，都是气不太够的。不够凶，不够凶。好，可以无限放，可以无限放。气不太够，你看、啊、这个应该可以一个人打1000人吧？一个人哦、喔。我来换一下那个锦西丽卡，不要用这张，这张给我感觉那个技能不太好用。我们来换一下锦西丽卡。Devil Jin， 我们来换那个减多一点的。这找一下，找一下。好，用这个，用这个防加，用这个 HP 就可以了，不用用到防御。这个是1.9，少一点，但是它可以让我们的技能更好啊。我们来单挑1000M，首先1万M，首先你如果三个人配合的话，可以打超高，2万M、3万M、4万M 都有可能，就是你换的好，然后一直奥义，然后一直拖时间，是可以的。我刚好像那个没有弄到吧，随便无所谓，没有弄到他负面无所谓，反正我们就这样玩。他们中负面无所谓。差一点，我差一点，但是可以。差一点点，但是可以。欸，我要放啊，不让我放。哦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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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两张锦西丽卡也不错用。哦，我觉得两张锦西丽卡也不错。不错不错不错，虽然那个你的那个必杀会稍微那个没有像刚刚那么好，但我觉得技能按起来比较顺。哎，我太早补血了。好，这个10000没问题吧？单挑。好，没事，马上血又吸回来，我们一直维持满档状态，满档状态，我们办法10000吧。哦，有点辛苦啊，10000。哎呀，被打到啦，被打到啦，10000太难啦，这10000太难啦。大家就看动画看饱啦，好啦，拼一点应该可以啦。其实你可以等他奥义的时候再中断他，无所谓，反正我们不怕暗黑啊，只是会震我们的，震我们就呆掉了。等他震我们就呆掉了，啊没有，他先放那个。来掉来掉来，要这样吗？这样子尴尬啊！好，退出。
如果要轮替的话是这样，我稍微试一下，就是我稍微讲一下，如果你想要三只轮替的话，就是尽量他破甲之后，你换你的那个风间人出来打，然后破甲之后，你的其他角色都已经爆了那个 E 的技能。简单说，他是主力嘛，那这两只。其中有一只是有冻伤电击吧，然后他们 E 的技能都已经有用了，哦 ，E 的技能都用了，然后刚好把它爆掉，然后风剑人就出来打一波，而且风剑人不能用那个 Max 觉醒 Max 技能，要用的都是要用 ES 技能，就像刚刚那样，这样你才可以轮替，然后打出高伤害，那你要自己去抓，看你要用什么组合，然后自己抓。自己抓那个轮替的感觉，我也没有轮得很好啦，我们来装备一下，这两套应该我看一下有没有减息，减 1.2 秒啊，这应该也是啦 ,1.2 秒。轮替一定比较强啦，然后这个 Max 技能放下去。好，我稍微打一下。我们稍微打一下下给大家看一下。这边因为那个我只会用蔡宝奇的 ES 技能，因为这个薛鲁尼他没有嘛，他没有那个对队伍有帮助，他没用嘛，所以我们就算了，这样吧。这边跟刚刚一样，轻轻松松啊，我就抛砖引玉啊。想知道怎么用的，就是要自己揣摩嘛。好，我们到了这个菜宝奇就可以 max 技能。大概是这样，就是你要抓好那个他晕的那个胎里啊，大概认真，大概我觉得认真啊，要认真两天吧，那看你要不要拖啊，看你要不要用，最好是不要这样用，最好是不要，因为那个你这样的话，你那个很容易被晕啊，就是你的那个空间很容易被震到，就是如果你换的好的话是不会震的。我们以前在玩这些机师都是这样。就是你风间的有时候技能二可以重置的话，就先技能二，把技能二放完之后再用 ES 技能。像我刚刚就没做好，我觉得我就没做好。这边其实你也可以不要这样用，你看，因为这样会被震到。不过你们看我的伤害已经，我的伤害已经1000M 了，10000M 嘛。那认真的话，两分钟大概就20000M。我这还没有，我这组合没有很好，原因是因为 E 的技能我还没有调整好。然后那个蔡宝奇故意带了电击啊，那如果你没有爆的话，蔡宝奇补一下就好了，叫那个玛丽出来给个电击伤害一下。你要震我们，你如果不要震的话，就是换人，想办法换人，因为这样其实不好，其实这样其实不好。我只是懒得弄，然后就连放那个封神拳，但是我觉得这样不好，就是你应该要马上再轮替，就是你的封神拳最好是在他晕的时候连放，这样比较不会被震到，像我刚刚就被震到就浪费掉，伤害就浪费掉。OK， 那今天大概是这样，技巧是这样的，就是你找两只，你去挑两只 ES 技能有帮助的。可以让他受伤伤害量增加 30% 或 35% 了，刚刚有看到吗？有些有吗？那你要去挑啊，
这个也有吧，这只也有啊。你用这只花狼应该 OK 啦。这个还没有，他用集中啊，我们不看了，刚刚已经介绍过。好，那这个工会讨伐战就是这样。如何打到2万 M、3万 M、4万 M， 就是你要把这些东西弄好，就可以连放。当然，那个主力就是风间人，哦，风间人。好的，我是汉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看一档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